这里是曾经养牛的一个场地啊，咱们花1个多月要把它改造成鳄鱼场啊。看一下咱们是怎么操作的。这个就是咱们原本鳄鱼场的大门啊，这边就是要改造新的鳄鱼池。现在把这些混凝土啊、碎渣啊全部给运走。这边是养七星鱼的一个场地，七星鱼的已经出完了，然后就不养了。 继续改造成这个鳄鱼池啊，10几20亩地都是咱们这边鳄鱼场之前已经承包下来的。这个棚该拆的拆，不要怂就是干。咱们鳄鱼场养的黑山羊都是与众不同的，喜欢攀岩走壁的。这边昨天还是养七星鱼的一个场地，现在都变成这个泥土了。把这些混凝土渣土 给运走，才方便下一步规划。先确定四周的轮廓，建鳄鱼池要把这个围墙先建好，先打好这个基础，开始做这个外围墙啊。18号的围墙，高度的话是2比5，这边的围墙跟对面的围墙是持平的，2比5都是。这边是雷区，现在在安装这个避雷针，这边还没有挖这个池。 先把这个排水给做好了，这个排水管道的话是5、6米深，接下来就开始埋这个管，四周开个槽做这个管。那外围墙已经建好了，开始建这个内围墙。这个内围墙跟这个钢管的话是相融合的，外围墙的话是2米5，内围墙是1米8。现在是多线开工啊，厂长去负责拉这个沙，建造这个鳄鱼场。这边钩机已经开始挖这个池了。 要把这个泥土给运输走，一边建那个内围墙，一边挖这个泥土走，把这里的池大概挖这个轮廓出来，争取把这个鳄鱼池早日建好。开始挖这个轮廓出来，后续的话要精确到多少米的。这个镀锌钢管已经准备好了，单单材料已经投入不少了，到时候就用这个钢材拿来搭这个鳄鱼棚啊。 必须要整得最好的，这个水泥跟这个石灰跟不要钱似的，一直买。一台挖机太慢了，整2台过来提高这个效率啊，要不然这个池不知道挖到什么时候啊。这里面可没有什么保障哦，树根啊、石头啊都蛮多的。一边做围墙，一边开这个挖机修路。这边大概堆一个轮廓出来，做这个岸边给鳄鱼歇息的。这边是设计是走廊。 现阶段是把那个泥土给它抹平了，是预留种树以及到时候鳄鱼产蛋的地方。这个池挖的差不多了，正在做最后的收尾工作。这里只做一个池，鳄鱼池底部的排水管排面水的。大棚的这几十根管已经提前铺设好了，在地里面铺好这个钢筋了，把这个地全部打湿一遍，铺设这个水泥，各方面的细节要处理一下。差不多2000方，然后的话15公分高。 预计的话是300方料左右，要打到这里就可以了。后面是预留给这个种鳄产蛋的空间了。混凝土车已经就位，今天是一场硬仗啊！开始铺设这个水泥。这种混凝土车一车能装8立方米，然后300方的话，大概算下多少车？ 1天时间只搞了一半，决战到晚上啊，最后的收尾工作了。昨天把这个鳄鱼池里面的混凝土全部做好了，这个水泥要淋水啊，还是要继续每天淋水啊。掌握了一个快速淋水的方法。期间要做这个大棚的骨架，大家发现没有？这每一根管子下面都做了这个胶管的保护的，如果长期泡在水里面的话，它会容易生锈的。现在开始搭这个钢架结构。 这边已经开始做这个保温棚了，半成品啊，这边是这样子，达到这边是这样子的。靠近围墙这边，这些都是留给种鳄产蛋的坑位啊，要做好几十个。这个薄膜卡簧已经就位了，整体的钢架已经铺设好了，现在铺这个薄膜了，开始第一轮加水了。钢架这条渠道方便排水，也方便 人走上去了，这边还没有铺设的，这边正在铺设当中。危险动作，请勿模仿。鳄鱼场的大门也装好了，是2层的，所有大棚已经安装好了啊。这边是大门，然后这边还有几个大棚。这个危险标志已经贴上了。这边是原有的鳄鱼场。
这边是新建的鳄鱼场。现在这个总鳄池总体已经建好了，大概环顾一下四周，然后前后咱们花了2个多月的时间，咱们从0到1，整个总鳄池从这个人工啊、耗材啊、水电各方面综合算起来，大家想象一下，咱们花了多少刀了来建造这个池，然后后续的话引入这个总鳄才是大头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喜欢了别忘了点赞、支持、下面关注、点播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搞鳄鱼我们是专业的。